白色非常的提亮肤色。再来呢，给大家看一下这麻花，全部都是我们经典的设计，外面没有的。再来呢，长度我做了一个有点想露肚子，又有一点不太想露肚子，刚刚好的一个长度，也让大家穿着这件的衣服可以直接拥有很棒的完美比例。再来，我身上这套的紫色啊，紫搭灰，就是有点小帅性的感觉。扣子都是做这种淡淡的跟色扣，很可爱哦。然后我还是要讲最瘦最瘦就是手臂，谁穿这件衣服手臂都会变细。奶茶色是我觉得里面非常有质感，我们可以配格纹裤、老爷裤、西装裤、牛仔裤、宽裤、纱裙都可以配的一个颜色。接下来如果你有一些度假啊、碎花啊、细肩带洋装，可以把它打开来当小外套，现在我觉得可以当上衣穿，蛮可爱的。颜色你们特别看一下，因为很多人会觉得说肤色没有那种白是不能穿绿，如果是这样我绝对不会做绿色给大家，绝对是我这个绿大家都可以驾驭，不然看得到不能穿多痛苦呢。